为了要让足球沙漠涌出春泉，台湾一哥陈柏良多年来宛如苦行僧般踽踽独行，但在十月底与凯基银行董事长魏宝生会面。魏董一句柏良就是最好的品牌，宛如长夜中的一道曙光。30日证实公益信托陈柏良足球基金已在筹备成立中，就是要把陈柏良自己打造成最佳品牌，来带动台湾足球起飞。公益信托陈柏良足球基金的概念说来很简单，他的团队拟出推动足球的方案，粉丝或企业老板支持其理念就可以捐款到基金内，在基金监督人的督导下专款专用，而运动员最头痛的法律或行政流程就由银行团队代劳。其实现在很多企业家都有财富未必要留给子孙的想法，希望捐到自己关心的领域做公益，只是不知道该捐给谁，要捐去哪。热爱足球的魏宝生说，但在足球，我相信我们的国家队队长陈柏良捐到公益基金，让他推动足球，会是双赢局面。其实陈柏良从与展翼国际行销签下经纪合约后，就开始执行他推动足球的想法，只是想办各种活动，光找赞助商就不容易。十月底他拜会魏宝生，最初想法也是想请凯基冠名赞助年底的精英足球营，魏董却一语点醒了这位足球苦行僧。在台湾，如果你找一家银行冠名赞助，其他银行就不太可能来参与。魏宝生说，陈柏良不需要找品牌赞助，因为你自己就是最好的品牌。在台湾推足球为什么这么难？原来不是自己不够好，而是还可以更好，只要找到正确的方法。这样的想法正好大大鼓舞不希望足球员比其他运动员细汗的陈柏良，突破盲点就海阔天空。陈柏良和团队不用每年去拜托厂商赞助活动，只要做好自己踢球的分内工作，擦亮自己的品牌，就有更大力量来推动足球。魏宝生爽快地说，未来只要台湾队长陈柏良踢进一球，他就捐款10,000元。其实像双十国庆那晚看到柏良对巴林踢进追平的那球，大老板捐10万都有可能。重点是透过公益信托基金，关心足球的人不论想出钱出力，终于有一个可以创造可能。魏宝生爽快地说，未来只要台湾队长陈柏良踢进一球，他就捐款10,000元。其实像双十国庆那晚看到柏良对巴林踢进追平的那球，大老板捐10万都有可能。重点是透过公益信托基金，关心足球的人不论想出钱出力，终于有一个可以创造可能的平台，让改变开始发生。中时电子报。